挂了电话，我把视线从苏沫身上移开，心里压着一股说不清的烦闷，脚步一抬，准备直接离开房间。可就在这时候，床上那个一直紧闭双眼，像是昏睡过去的苏沫，突然从喉咙里挤出一声低沉的闷哼，听得出来那是痛苦的声音。老实说，那一刻我根本没打算停下，对我来说，这些事跟我半点关系都没有。可没想到下一秒，一只冰冷的像冰块一样的手突然从被子里伸出来，狠狠扣住了我的手腕，那温度冷得我骨头都跟着生疼。我眉头立刻皱起来，正想骂他一顿，可当我低下头的时候，骂声却卡在了喉咙里。床上的苏沫依旧闭着眼，睫毛长长的翘着，黑色的扇子似的，在眼下投下一层淡淡的阴影。她的唇被咬得发白，呼吸间断断续续的全是压抑不住的声音。就在这零零散散的声音中，她艰难地挤出2个字：别走。这场面我似乎在哪儿经历过，只是如今不管苏沫说什么都不可能再让我心软，更别提像从前一样心疼她了。我叼着烟，缓缓蹲下，伸手一点点把他冰冷的手指掰开，才掰到第2根。他忽然睁开了眼睛，那双眼睛红得吓人，里面全是氤氲的水雾，像是随时会溢出来。他盯着我看了好久，好像过了很长一段时间才认清我是孙涛。然后他居然笑了，声音沙哑到破碎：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的。我刚想回他一句，可话还没出口，他就又沉沉昏睡过去。我盯着他那张瘦得不成样子的脸，叹了口气，低声自言自语：不，苏沫，我真的不想再管你了。可话虽如此，我更清楚一点，绝不能让他死在我家里。我还是把他的手彻底掰开，起身去了客厅，翻出退烧药，又倒了杯水，回到房间。我单手掰开他的嘴，把药塞进他嘴里，再灌了点水，让药顺下去。他被呛得猛咳，可没关系，只要药进去了就好。这算是还了他之前替我盖毯子的情。我不喜欢欠人。等做完这一切，我推门走出去，结果刚一出房门，就对上了秦拓的目光。他就站在走廊里，安静地盯着我。我装作若无其事，问他看我干嘛。秦拓走了几步，在我面前停下，凑过来，语气淡淡，却带着点戏谑：老孙啊，对男人太心软，迟早要倒霉。我瞪了他一眼，没好气地回道：你脑子进水了吧？我自己是男人，我还能不知道？他笑了笑，摇头说：我就是怕你被那小子一招苦肉计勾了魂。我无奈歪着头看他，人可是你扛回来的。秦拓一听，冷哼了一声：我后悔还不行，早知道让他死在门口，烂了臭了也省心。我没吭声，他的冷血我早习惯了。我们俩在客厅等何助理，谁知道那何助理迟迟没出现。秦拓眯起眼往房间方向瞥了一眼，自言自语似的说：他那助理不会是真不管了吧？接着又问我，要不咱们直接叫救护车送他走，或者干脆把他扔回原地。不过那样别人该说我抛尸了。我正要开口，手机铃声突然响了，我接起来，里面传来何助理小心翼翼的声音：孙哥，是我，能不能再麻烦你收留苏总一天？火气一下子涌上来，我张嘴就要骂，可他像早料到我会发火似的，急急忙忙补一句：孙哥，先别生气，我在路上出了车祸，撞了人，可能要赔不少钱，现在正闹得厉害，我抽不开身。我一愣，还以为他在编借口，但电话那头的背景很吵，还能听见有人骂。他想肇事逃逸的声音，看来是真的出事了。这下我反倒骂不出来，只能捏着鼻梁叹气。行吧，我帮你老板叫救护车送医院，这总行了吧？孙哥，何助理声音无奈的快要哭出来，他不会乖乖留在医院的，就拜托你再收留一天，他病着不会打扰你的。何助理倒是说得轻巧，照顾的人可特么是我。我咬紧牙关说：我说过了，我不是苏木的保姆，没义务照顾他。孙哥，就一天，就看在你们认识多年的情分上。何助理声音都带颤了。情分？我忍不住冷笑。苏沫做的那些事，他什么时候顾过所谓的情分？可还没等我再说什么，何助理就急匆匆挂了电话，留下我一个人盯着黑掉的屏幕，沉默良久，盯着黑掉的屏幕。果然，麻烦这种东西，就算你竭力躲着，他也会自己找上门。没办法，我只能让苏沫继续留在我家。何助理说的有一点没错，他病得这样，暂时也打扰不了我。秦拓偶尔进去瞅一眼，然后跑出来凉凉地说：可惜还没死。一直到晚上，苏沫都没醒，好在退烧药起了作用，烧已经退了。
秦拓临时接到公司那边的电话，说有事要赶回去。临走前，他看着我，又看了眼紧闭的房门，欲言又止，最后还是问要不要跟我一起去。我知道他在担心什么，把手插进口袋里，淡淡说：“放心，我脑子没被驴踹，不会再跳火坑一次。”听我这么说，他才安心走了。秦拓走了以后，我自己一个人进浴室冲了个澡，热水冲掉了一些疲惫。我裹着浴巾出来，一边用毛巾擦头发，一边往客厅走。就在这时，房间的门被推开了，我下意识抬头望过去，就对上了苏沫的眼睛。他整个人立在昏暗的门口，身子瘦削的厉害，脸色惨白，眼睛还是红的，像没睡好，又像刚哭过。他的模样和我记忆里的那个意气风发的男人已经判若两人。我收回目光，没有多停留，径直绕过他，只淡淡说了一句：“既然行了，那就走吧。”可话音刚落，我的手臂就被一只冰冷的手抓住了，那股寒意透过皮肤，顺着骨头往里钻。我脚步一顿，回头盯住他。苏沫瘦得吓人，宽松的外套挂在身上显得空荡荡的，仿佛风一吹就会倒下去。他脸上的傲气早就不见了，只剩下一副久病的虚弱模样，眼神也失落。我皱眉，语气冷硬：“听不懂人话吗？”苏沫眼底闪过一丝受伤，忍着身体的痛，声音低哑的像要散掉。我说完想说的就自己走，你别急着赶我。停顿了一下，他又小声补了一句：“就几句话。”尾音发着颤，像是带着求情。我心里烦闷，叹了口气，把手抽了回来，不耐烦道：“有话就说，别动手动脚。”苏沫的手悬在半空，僵硬在那儿，过了一会儿才收回来。他嗓子哑得厉害，声音虚得像漂浮在空气中。我知道你现在看见我心里不舒服，但我不是来闹的，也没想纠缠你。以前那些事我不会再做了，你相信我吧。我没有回应，只静静站着听。他说的是真是假，对我来说已经无所谓。见我没开口，苏沫的嘴唇颤了颤，轻声补了一句：“我只是想看看你，孙涛，我想你了。”最后4个字，他说得很慢，带着哽咽，每个字都像是从嗓子里硬挤出来的。可我心里一点波澜都没有，我已经不在意了，不想再去分辨一个不爱的人到底是真的想我，还是故意说给我听。我只是淡淡抬眼看了他一眼，说完了吗？他的脸几乎惨白透了，点点头，说完就走吧。我朝门口示意。苏沫眼神黯淡，像还想求什么，但终究只是垂下眼，低声应了一句：“好。”他顿了顿，又慢慢说：“我这就走，你照顾好自己，洗完头要记得吹干，3餐20吃，不要熬太晚，你的腰本来就不好。”他每一句都很慢，像是要用尽力气才能说出来，呼吸断断续续的，好几次都要停下，好像只有用力喘一口气才能继续。可这些话现在听起来对我来说没意义，顶多让我心里更堵得慌。我的事不用你操心。我冷声打断，盯着他那副瘦得过分，走路都不稳的身子，忍不住又补了一句：“别再这么糟蹋你自己，在我眼里，你这样只是在给别人添麻烦。”麻烦吗？苏沫低声重复，嘴角扯出一个自嘲的笑。在你眼里，我现在就是个麻烦吧？也对，就算我死在你面前，你也不会心疼我了。你大概觉得我是在演戏，用苦肉计博同情，但我是真的想你。那时候我在医院，你就在隔壁，可你一次都没来看我，你怎么舍得让我一个人躺着？我看着你和秦拓。苏沫说到这里，抬眼看了我一眼，眼神灰暗到极点，嘴唇动了动，又把剩下的话咽回去，低声说：“算了，没什么，我走了，对不起，打扰你了。”说完，他转身慢慢推开门，走了。没过多久，秦拓就回来了。他回来的时候，我正在客厅坐着看电视。他看到房间空空的，随口问：“人呢？”我靠在沙发上看电视，淡淡答：“走了。”秦拓没多问，只点点头，从抽屉里拿出吹风机，帮我把头发吹干。郑浩的花店开业了，起了个特别有意思的店，是一串歪七扭八的英文。我问他什么意思，他笑着说：“Miss you， 意思是想你。”开业当天搞活动，在门口送花，场面很热闹。郑浩一个人忙不过来，我就过去帮忙，结果2个人累得脚打后脑勺，连水都顾不上喝。秦拓太忙没到场，但送了好几个大花篮过来。后来又陆陆续续有人送了4、5个大花篮，都没署名。郑浩想了半天，也想不起啥时候认识这么大方的人。可店里太忙，我们也顾不上深究，一直忙到天黑，客人才慢慢少了。我系着围裙站在店门口送花，腰酸得厉害，就趁空闲弯下身子揉了揉腰。这时，一个小姑娘小跑过来，脸蛋冻得红扑扑的，眼睛又大又亮，站在我面前抬头看着我，她模样可爱的让我心都要化了。我笑着弯下身，从篮子里抽出一支去过刺的玫瑰，插进她羽绒服口袋里。送你。
小姑娘捧着一杯饮料，费力地举到我面前，乖乖地说：“谢谢叔叔，这个给你。”呵呵，她抱得很吃力，我不忍心，只好接过来。等手一沉，才发现饮料还是温热的。我刚想问她是谁给我的，可低头一看，小姑娘已经跑得没影了。我原本想弄清楚再喝，可实在又冷又累，就懒得多想，捧着那杯热饮，轻轻哈了口气，小心尝了一口，温暖顺着喉咙滑下去，整个人都暖了。我抬眼看向街道，商家们为了渲染过年气氛，已经挂起了红灯笼，门口也贴上了大红春联，街上新年氛围布置的火红一片，热闹又喜庆。热气氤氲上来，我眼前的景色慢慢模糊。等过完年，就是情人节了。